Hello，Hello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有很长一段时间没有拍片了。最近我是没有在拍片了。对啊，毕竟啊，那个没有时间可以拍，所以就影片稍稍停留了一下，这样子。对啊，差不多停了差不多快1年了吧。好啦，接下来的话应该是会再继续拍，对，应该是会再继续拍，所以是停留一段时间，没有说完全，没有说完全没有在拍。好，谢谢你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